国在东突厥斯坦的同化政策仍在继续。据报道，东突厥斯坦维吾尔被迫演唱姆卡姆来庆祝中国国庆节。在乌鲁木齐、喀什、和田和伊宁等地，维吾尔姆卡姆团用中文演奏姆卡姆。东突厥斯坦被中国占领70周年之际，巴尔干土耳其人协会发表声明，谴责了中国对维吾尔人的迫害。巴尔干土耳其协会主席对坤在一份声明中表示，作为巴尔干土耳其人，我们支持维吾尔人的斗争。声明指出，自中国共产党建政以来，3500多万维吾尔人被杀害，但是国际舆论几乎保持沉默。中国的迫害越来越残酷。季风降雨袭击印度，在9月的最后3天，由于下雨而在比哈尔邦洪水中丧生的人数增加到73人。洪水增加了动物的健康问题，该地区开始了清洁工作。据说受洪水影响的万人被救出，该州正在努力恢复正常。比哈尔邦灾难管理官员巴提亚·阿穆里特说，在包括比哈尔邦首府巴特纳在内的洪灾中，建立了综合服务台。我们与洪水的斗争仍在继续。日前在香港采访反送中示威时，眼部中弹的印尼记者英达，经医治后确认右眼将永久失明。此前曾有香港女子遭警方布袋弹射破眼罩，击中眼睛。事件发生时，身穿记者外套的韦比是站在连接香港入境事务大楼及湾仔地铁站的天桥，被警方发射的子弹击中脸部，他额头及眼睛受伤。他星期日接受采访时说，我有戴着头盔及护目镜，我与其他记者站在一起，我听到一名记者喊着别开枪，我们是记者，但警察开了枪，接着我只知道我被击中倒下。欧盟委员会发言人玛雅表示，关注美国和土耳其之间只在幼发拉底河东部建立安全区有关的谈判。玛雅在每日例行记者会上表示，正在关注美国和土耳其之间关于建立安全区的谈判。他说道，大体目标应该是在叙利亚东北部防止新一轮武装冲突，可持续的解决方案只能以与联合国相关决议相协调的政治过渡进程得以实现。荷兰维吾尔人在哈勒姆市举行示威，以抗议中国的维吾尔政策。荷兰东突厥斯坦协会在哈勒姆市火车站前举行示威活动中发表了一份声明，并发传单。该组织在声明中要求中国当局关闭集中营和尊重宗教自由，并呼吁欧洲国家向中国施压。